如果美元如我们预想的那样恢复，那么咖啡的价格最终会受到影响。卡雷尔·贾尔纳来自于德卡利贸易。八月初，洲际交易所阿拉比卡咖啡期货上涨至近3个月以来的最高水平。你认为期货在短期内还会继续上涨吗？我感觉从历史的轨迹来看，洲际交易所咖啡期货的阻力位还要更高一些。根据 CFTC， 也就是美国商品期货交易委员会在交易者报告中给予的承诺，认为价格上涨的空间是相对有限的。有很大一部分的投机者的态度是看跌，遗憾的是，他们认为空头交易的价格空间会受到进一步的挤压。那么换句话说，如果价格继续走高，将会迫使这些空头头寸被回购。从理论上来说，可能在短期内会给价格带来上涨压力。再结合一下对当前的供应的担忧，我们相信市场价格会继续的上涨至进入1.50的区域，但是我们不看好价格会突破该区域。由于厄尔尼诺气候现象，威胁巴西咖啡生产的2年干旱似乎已经消失了。然而，专家们认为巴西并没有摆脱困境。你认为咖啡期货会继续受到影响吗？在我看来，厄尔尼诺气候问题所带来的影响已经体现在了咖啡市场当中，建立在溢价的基础上。我认为接下来对天气的担忧会帮助咖啡价格在近期再次走高，但是我还是有所怀疑的。我认为1.55将会是未来咖啡期货的上限。美国科西斯公司培训总监罗德里格·科斯塔说道，咖啡市场与商品指数的走势是一致的，并不是取决于咖啡的基本面。卡雷尔，你怎么看呢？我同意，咖啡市场也受到了外部势力的影响，而不仅仅只是受到供应和需求的影响。但是在我看来，与其他商品的关联是货币市场的变化。例如，当美元走低的时候，以美元计价的商品通常会比正常价格便宜。在其他因素都相同的情况下，商品的价格通常会上涨，因为价格下降就是需求下降。此外，美元价格的走高通常会给以美元计价的商品带来压力，这是由于需求下降导致的。就像我们多数人知道的那样，美元今年下跌了约7%，这为商品市场提供了一些支持，包括咖啡。尽管咖啡价格与美元之间的反向变化关系一直处在变化当中，目前双方产生的相互影响是相当明显的。在之前的180个交易日里，两个市场的反向走势程度达到了66%，所以咖啡期货市场在6月下旬触底。恰好就在同一时间，市场出现了大批激进的美元指数空头交易者，所以在我看来，美元很有可能恢复上涨，那么咖啡的价格最终会受到影响。好的，非常感谢您今天为我们带来的有关咖啡市场的见解。以上就是本期的商品角的全部内容，更多的精彩节目尽在读高斯贝电视。